的9，还有比这个更大一点的，那个10了，比这个还大。这个是9的。啊，这个做的很好吃哦。好了。这个绝对好吃，我跟你说，如果是学着本地的话，就喜欢吃这个。葱跟这个肉裹得满满的，香香的。我要一个这个好的，你们喜欢吃什么？一个好的那边。你们喜欢这种吃法吗？这种葱跟肉裹得满满的。这都是刚做好的了，都刚做的，还烫的了。35是吗？然后辣酱，你要微辣是吗？微辣吧。老板娘有没有？有的，那边有。拿2个。要不要加点东西？我拿2个。3个微辣的。2个辣的。等一下那个。规则收款15元。给你7点钟过去的。多少钱？加礼金吗？2个，不加的话12。给我加个礼金啊。哦，那就啊？哦。35号。规则收款14元。是927送的灯牌，晚上好，大家。喂。你换了个爱人。咖喱，这么小。好。过来。那边拿啊。过来。香菜不要。没有香菜，那是生菜，不是香菜。我不要辣椒。哦，等一下啊。2个多少钱对的。2个12，3个15。这个要你这个有你。辣啊，2个辣啊。辣了。1个辣了。